這隻狗狗太可憐了，它救過人，還每天幫牧民放羊，可現在牧民們卻都想要它死。狗狗多吉被铁鏈牢牢捆住，动彈不得。一旁的男孩心急如焚，卻什麼也做不了。屋外對多吉的審判正在進行。最近草原上接二連三的發生凶案，先是牛羊成片的死去，現在又開始死人，大家都覺得多吉是兇手，可男孩卻不這麼認為。在他的眼裡，多吉是善良能幹的好狗，還曾經救過他的命。然而事關生死，村民們都擔心自家的安危，寧可殺錯不能放過。最終投票決定馬上處死多吉。看苗頭不對，小伙伴趕緊偷來鑰匙，解開多吉身上的鐵鏈，跟男孩一起帶着多吉逃了出去。白敖聞訊趕來，也加入了逃亡隊伍。可他們不知道的是，自己的一舉一动全被敖王看在眼裡。夺妻之仇不共戴天，敖王決定趁機復仇。他一声长啸，召集弟兄，遠遠地跟在男孩後面。誰也沒想到，多吉逃出升天，卻沒有直接回家，而是朝着遠處的山上跑去。等男孩反應過來，多吉已經把他們帶進了大雪紛飛的山谷。兩個孩子衣着單薄，被凍得瑟瑟發抖，沒走一會兒就堅持不住了。小伙伴落下馬背，男孩十分擔心，可是一陣寒風掠過，他也被凍暈過去。暴風雪越來越大，氣溫下降到很恐怖的地步。幸好多吉和白敖不會放任两個孩子凍死，默默走上前將他們護在了身下。冷冽的寒風無情地穿透狗狗的毛髮，可他們依然堅守在原地，一直沒有離開。等男孩再次醒來，發現自己躺在山洞裡，眼前是溫暖的篝火。男孩大驚失色，以為自己被抓了，立馬從地上彈起來，緊張兮兮地看着眼前的大叔。可大叔卻說他是隔壁村的，為了追查屠村的怪獸才來到這裡。男孩這才反應過來，原來多吉跑上雪山是為了找到那個怪獸，以此證明自己的清白。此時暴風雪停了，大叔讓男孩快點回家，這裡太危險。隨後便繼續上路。然而敖王早就埋伏多時，看到大人離開，他帶兄弟衝了過來，把男孩一行人堵在洞口。多吉雖然勇猛善戰，可雙拳難敵四手，真打起來只有死路一條。禍不單行，憤怒的牧民也找到了這裡。村霸舉起步槍對準多吉，慢慢壓下扳機。突然一聲恐怖的嘶吼響徹山谷，嚇壞了在場的所有人。多吉聽到叫聲，眼裡燃起熊熊怒火，沒等眾人反應過來，便一個箭步竄了出去。白敖緊隨其後，敖王見狀也帶着兄弟們跟上。等男孩趕到現場，卻發現隔壁村的人已經團滅。不遠處，敖犬們正在和一個巨大黑色身影对峙。迷霧緩緩消散，黑影露出了他的真面目，血紅的雙眼，鋒利的獠牙，像是從地獄裡爬出來的嗜血羅剎。沒曾想，面對如此恐怖的對手，敖王根本不怕，率先衝了上去。然而在巨大的體型差距面前，藏獒大队的勇敢顯得無濟於事。怪獸下口狠辣，很快就把藏獒們屠戮殆盡。多吉纵身一躍，跳上怪獸的腦袋，可直接被甩飞，硬剛不過，只能智取。他把怪獸引向岩石，怪獸躲閃不及，撞瞎了一只眼睛。受傷的怪獸變得更加狂躁，他衝向人群，屠殺起村民泄憤。多吉飛奔而至，救下一人，可自己卻被怪獸咬住，即將殒命。這時白敖趕了過來，英勇地挑釁着怪獸，這讓多吉得到了寶貴的喘息時間，恢復了體力。他再次發動進攻，衝上前死死咬住怪獸的脊背。怪獸痛得不行，貼着山崖狂奔，想要把多吉擠死，可頑強的多吉就是不肯鬆口。怪獸瘋狂了，他撞碎岩壁，直接滾下了山坡，然後重重地砸在石頭上，當場殒命。戰勝怪獸，可多吉也受了重傷。他爬到怪獸背上，用盡最後一絲力氣仰天长啸，聲音悲壯，如泣如訴。聽到男孩的呼喚，多吉回頭深情地望了一眼這個善良的孩子，然後身子一軟，無力地衰落，再也沒有醒來。不久之後，草原又恢復了往日的寧靜。沒人知道多吉為什麼會出現，也沒人知道他為何要與怪獸以命相搏。不過隨着新生命的誕生，多吉不怕困難、勇敢頑強的精神將在這片古老的土地上永遠地延續下去。